2026端午全网炒翻，周深死守甜粽阵营，拒绝肉粽，32瓶天籁嗓子掀翻内娱规则。家人们，2026年端午最大娱乐瓜，绝对是周深一条粽子微博炸出全网甜咸大战。6月19日端午当天，周深账号卡布勒下划线周深随手晒了红豆白米粽，开开心心夸好吃，转头一句依然无法接受肉粽，不好意思，直接冲上热搜，连带井号周深依然无法接受肉粽，井号周深尝试红豆白米粽，井号两条话题霸榜热搜前列，各大娱乐媒体、本地资讯号集体下场，把一人一个小小的饮食喜好变成1年1度全民辩论现场，评论区吵得热火朝天，笑料多到刷不完。很多路人只当这是明星蹭节日热度整活，但只要深挖周深多年饮食习惯就懂，他不爱肉粽根本不是临时营业人设，是刻在味觉里10几年的执念，连理由都掰开揉碎跟观众说的明明白白，情商高到被网友封神为宇宙级免责声明大师，明明立场鲜明，却从来不会冒犯爱吃肉粽的朋友，这份分寸感在内娱真的少见。先跟大家捋清楚完整事件全过程，保证信息100%真实无编造。2026年6月19日，端午法定假日，周深没有复杂节日营业物料，简简单单一张红豆粽实拍，配文活泼接地气，端午节到啦，吃粽则不美。这次尝试的是红豆白米粽，好吃诶，依然无法接受肉粽，不好意思。末尾还配了一个捂脸害羞表情，完全没有偶像端着的架子，像咱们普通人跟朋友吐槽忌口美食。动态发出不到半小时，点赞转发直接暴涨，网友火速站队，甜粽党集体抱团，咸粽肉粽党疯狂反驳，中立路人专门玩梗调和，南北饮食差异、地域口味习惯直接被拎出来反复讨论。北京文艺广播、看看新闻等多家媒体专门发动态发起投票，让网友选择自己蘸甜粽还是咸粽。周深这条普通过节微博硬生生带动全民粽子话题热度断层第一，只能说自带热度体质真不是吹的。先给各位深粉、路人盘点周深多年不变的粽子口味清单，每一句原话都来自综艺、演唱会、线上直播，没有半点加工虚构。在无数次线下互动、采访里，周深反复盖章，纯白米粽蘸白糖是全世界最经典、最好吃的粽子，还曾经半开玩笑放狠话，我不允许任何人忤逆你。其实也允许，温柔又俏皮，一边疯狂安利自己的心头好，一边尊重所有人不同喜好。今年端午他没有选择常年吃的纯白粽，换成红豆白米粽尝鲜，粉丝全都调侃他，口味终于迈出微小进步，从纯糯米升级带红豆，可喜可贺。在他眼里，糯米本身自带清甜，不需要复杂馅料堆砌，简简单单蘸一层白糖就能吃出最纯粹的端午味道，没有多余油腻，清爽又治愈。这里顺带纠正一个全网玩梗误区，很多网友看他爱吃白粽蘸白糖，直接调侃周深是河南味觉本地人，河南传统端午主食就是甜粽，白粽蘸白糖是家家户户标配，甜粽销量常年碾压咸粽。但准确户籍信息必须说清楚，周深出生于湖南邵阳，童年在贵州贵阳长大，大家玩梗归玩梗，籍贯信息别搞混了。他偏爱甜粽，排斥咸粽，更多是从小养成的个人味觉习惯，并不是籍贯绑定，只是刚好和河南传统吃法完美契合，才被网友疯狂玩梗口味落户河南。周深从来不藏着掖着自己不爱肉粽的原因，之前郑州演唱会、综艺美食环节全都直白分享，总结下来3大维度，每一点都特别真实接地气。第一，味觉冲击太大，本能反感油腻肉味。他直白形容肉粽一口下去，浓郁肉腥味直冲鼻腔，夸张吐槽感觉自己一口咬了一头猪，糯米混着肥肉油脂的怪味，让他完全下不去嘴，光是想象口感都会下意识皱眉，完全是生理性忌口，不是单纯挑食装样子。第二，饮食逻辑固定，糯米不该搭配咸肉。周深早年聊皮蛋瘦肉粥时就说过同款观点，在他的认知里，糯米、大米这类主食本身就该走清甜原味路线，米饭是咸口正餐，
但粽子属于点心甜品，强行加入肉类、咸酱料会严重违和，两种味道对冲，完全违背他对主食的味觉认知，逻辑自洽到好笑。第三，童年饮食习惯根深蒂固，从小到大家里端午准备的全是白粽、蜜枣粽、红豆粽，从小只吃甜口粽子，几十年味觉记忆定型。长大之后尝试过几次肉粽，始终无法适应油润咸香的口感，多年尝试全部宣告失败，才会年年端午重申无法接受肉粽。很多路人误以为周深只爱甜粽，所有甜粽全都照单全收，其实他挑得很细致，并不是所有甜馅粽子都喜欢，带厚重内馅，煮完甜味渗进米里的粽子，他反而不太感冒，唯独偏爱基底干净的白米粽、红豆粽，追求糯米本身的淡甜。最出圈的经典金句必须划重点，我不挑食，我只是不吃我不吃的东西。一句话话解所有明星挑食耍大牌的质疑，通透又可爱。而且他每次表态忌口之后，一定会补充一段周全发言，温柔照顾肉粽爱好者的情绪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爱好，我刚好是那个不爱吃肉粽的人，爱吃肉粽的朋友完全没问题，每种口味都有它的好吃之处，我只是自己吃不惯而已。这套层层铺垫，不得罪任何人的话术，被全网网友取名宇宙级免责声明，哪怕明确站队甜粽，也绝不会踩一捧一。对比很多明星强行拉踩不同喜好，制造对立，周深这份高情商真的圈粉无数，这也是这次端午话题出圈，路人好感度暴涨的关键原因。一条粽子微博直接把周深粉丝分割成3大阵营，评论区、超话、短视频评论区各持己见，画风反差超大，各类搞笑二创、玩梗段子刷屏全网，热度持续整整2天。大批粉丝火速晒出同款红豆白米粽、纯白糯米粽蘸白糖实拍，疯狂留言和深深吃同款，我们是一家人。还有粉丝分享超市购物、家里端午餐桌照片，直言每年端午只囤甜粽，完全共情周深的味觉喜好。有粉丝分享搞笑日常，端午拆粽子礼盒，连续拆到2个红豆粽，直接发文感慨妥妥粉随正主，连粽子口味运气都同步，甜粽党集体抱团，刷屏统一文案白粽蘸白糖 YYDS， 狠狠蘸周深，氛围感直接拉满。另一波粉丝直接在线倒戈，公开和自家偶像作对，评论区全是对不起深深，这次我坚定蘸肉粽。肥瘦相间，肉粽相迷糊，没有肉粽的端午没有灵魂。肉粽 YYDS， 油润软糯，谁吃谁懂。两边粉丝友好对线，没有撕逼吵架，全是轻松调侃，甚至有肉粽粉丝贴心@周深，详细科普肉粽好吃在哪里，试图反向安利，互动氛围特别和谐，没有饭圈常见的对立引战，光是这份轻松友好的氛围，就让很多路人好感飙升。最大一部分路人，佛系粉丝属于中立派，两边口味全都能接受，专门出来调和甜咸大战，经典留言刷屏，我爱吃油润肉粽，周深独爱白米蘸糖，各吃各的互不打扰 ，peace and love。很多网友站出来科普南北饮食差异，南方多咸香肉粽、豆沙粽，北方中原地区主打纯白甜粽，不存在哪种口味更高贵，只是地域饮食习惯不同。借着周深这条动态，顺便科普各地端午特色美食，衍生超多美食科普短视频。除此之外，全网脑洞大开玩梗，衍生无数搞笑段子，直接盘活整波话题热度。大家都知道周深是圈内公认端水大师，出席综艺、合作嘉宾，对待粉丝永远面面俱到，几乎从来没有明确排斥、抵触的事物。这次唯独在粽子口味上态度坚决，网友疯狂玩梗，端水大师彻底不端水，终于拥有专属口味雷区，难得一见。还有折中搞笑调侃，不少网友脑洞大开支招，实在无法统一甜咸，不如红豆白米粽蘸酱油，两全其美。离谱又好笑的建议被大量转发点赞，短视频平台二创剪辑层出不穷，把周深历年聊粽子、聊咸粥片段合集放出，配上宇宙级免责声明字幕，播放量轻轻松松破100万。单单一个端午粽子口味话题就能轻松引爆全网讨论，足以证明周深国民度有多高。但很多人不知道，
这个没有背靠顶级娱乐大厂、无资本强推的歌手，10年前还在选秀舞台惨遭淘汰，一路背负无数外貌、声线的恶意评价，硬生生靠一副无可替代的天籁嗓子，杀出一条属于实力派的赛道，直接掀翻内娱长久以来的畸形规则，成为华语乐坛公认的 OST 定海神针。现在内娱乱象，大家有目共睹，太多艺人不打磨唱功、作品，一门心思炒绯闻、买营销、立悬浮人设、红毯生图，身材颜值卷到极致，到头来翻遍作品列表，拿不出一首能出圈、耐听的代表作，热度来得快去得更快，流水线流量更新换代速度快到离谱。反观周深，出身普通家庭，没有圈内人脉背景，外形也不符合传统偶像审美，161厘米的身高常年被恶意调侃，早年变声期独特细腻声线更是伴随多年嘲讽非议。2014年站上中国好声音第3季舞台，盲选一曲欢颜，震撼3位导师转身。导师看到瘦小的他，听到空灵婉转近似女生的嗓音，满脸难以置信，本以为是事业起飞起点，结果在那英组16进4淘汰赛遗憾淘汰。当年舞台上强忍泪水鞠躬道谢的画面，至今还有网友翻出来感慨唏嘘。谁也没想到，当年选秀失利不被市场看好的少年，如今手握上百首影视 OST， 多首国民级金曲，成立独立个人工作室，拒绝签约任何大型娱乐公司，不靠资本投喂资源，一年稳定产出几十首高质量歌曲，硬生生把当年所有质疑声全部碾碎，稳坐华语乐坛实力派第一梯队，业内直接冠以 OST 之王称号，各大影视剧组、央视主旋律项目抢着邀约合作，妥妥乐坛定海神针。圈内绝大多数歌手、艺人成名第一件事就是挤破头签约头部娱乐公司，背靠资本拿影视、综艺、歌曲资源，看似捷径，实则签下长期合约，作品版权、工作安排、商业代言全部由公司掌控，相当于变相卖身契。资本偏爱流水线标准化艺人，需要听话、方便包装、改造的提线木偶，真正专注音乐、拥有独立创作想法的歌手，反而处处受限。周深偏不走这条所有人趋之若鹜的捷径，2020年成立专属个人工作室卡布勒工作室，全程单打独斗，不依附任何娱乐大厂。这份选择在内娱歌手圈子里算得上极其大胆的反套路操作。打个通俗比方，其他歌手租豪华商铺开店，靠门店流量吸引顾客，周深直接街边支小摊，不靠门面噱头，单凭实打实音乐手艺，吸引四面八方听众主动驻足。看似单打独斗，缺少资源加持，实则周深把歌曲版权、工作选择权、合作话语权死死攥在自己手里，不用被迫接不喜欢的综艺、烂剧本、不符合音乐理念的商单，所有音乐合作全部双向自愿洽谈，拥有绝对拒绝权。2023年，腾讯音乐官方财报相关数据曝光，全网所有歌手 OST 播放总量里，仅周深一人就包揽平台超10%播放量，单兵作战的数据成绩碾压一大批背靠头部公司的歌手，变现能力、市场号召力肉眼可见，各大娱乐资本全都盯着这块香饽饽，多次抛出优厚签约条件，全部被周深婉拒。他根本不需要绑定大厂换取资源，仅凭项目合作模式就能牢牢握住主流影视、音乐市场话语权，所有资源主动找上门。反观那些完全依赖公司供给曝光的歌手，一旦公司减少资源倾斜，热度直接断崖式下跌。对比之下高下立判，不少圈内同行都暗自羡慕这份自由底气。内娱长久以来深陷颜值修罗场，行业评价体系严重失衡，不管演员还是歌手，优先评判长相、身材、氛围感、唱功、演技，反而沦为次要标准。大量唱功平平、没有代表作的花瓶艺人，仅凭出众外形拿到天价出场费、顶级资源，真正唱功过硬、专注作品的实力派，反而曝光寥寥，陷入无人问津的困境。早年周深吃尽颜值偏见的苦头，161厘米的身高，瘦弱身形，独特声线。刚出道时，无数路人、业内人士直言没有星象，很难大火，觉得不符合大众偶像标准，不具备商业包装潜力，甚至节目镜头都刻意减少他单人特写，各类刺耳评价伴随他前半生演艺道路。
但周深没有迎合畸形审美焦虑，不去强行制造偶像人设，不内卷红毯造型，精修声图，专心死磕唱功，日复一日打磨气息、共鸣、多曲风驾驭能力，从温柔抒情国风到美声、摇滚、二次元神曲、多语言吟唱，曲风跨度大到超乎所有人想象，每一首歌都注入独属于自己的灵魂，仅凭嗓音优势，在内娱完成漂亮的降维打击。2016年动画电影《大鱼海棠》印象曲《大鱼横空出世》彻底改写周深事业轨迹。当年没有专业录音设备，他裹着被子用手机录制 demo， 空灵悠远的吟唱直击人心，全网播放量迅速破100亿，拿下各大音乐榜单年度奖项，成为刻在无数人记忆里的国风神曲，也让大众第一次真正记住周深这个名字。2020年歌手当打之年舞台，一首达拉崩吧直接封神，一人分饰多种音色，切换少女、孩童、魔物、男声唱腔，节奏、咬字、气息全程零失误，彻底撕碎外界只会唱慢歌抒情的刻板标签。舞台视频常年霸占短视频音乐二创榜首，至今依旧是音综天花板名场面。后续和光同春、灯火里的中国、花开忘忧等作品轮番出圈，影视 OST 邀约源源不断，流浪地球2、如懿传、长月烬明等爆款影视剧主题曲、插曲优先邀请他演唱。出道至今累计献唱超150部影视、动漫、游戏原声， OST 之王名号实至名归。2024年各大卫视跨年晚会数据直观印证市场选择，只要周深登台演唱，卫视实时收视率直接拉升破1，断层领跑同时间段其他节目，充分说明观众早已厌倦泛滥的假唱、重度修音流水线歌手，市场对零修音、唱功扎实的实力派渴求已经到达临界点。按照当下行业发展趋势推演，周深这类不靠颜值滤镜、硬唱功打底的音乐硬通货，会持续冲击行业畸形定价规则，逐步撕碎内娱长久存在的颜值溢价。今后空有外表、唱功拉胯的花瓶艺人，商业出场费、资源配置会持续缩水1半以上，行业资源、定价话语权会重新回归有真实业务能力的实力派手中，这是行业必然的良性转变。很多人只看到周深如今演唱会场场爆满，央视频繁邀约，全网国民度拉满的光鲜，却忽略他一路走来满是坎坷低谷。1992年出生于湖南邵阳乡村，幼年留守，父母常年外出务工，童年缺少陪伴，变声期独特细腻嗓音和同龄男生粗犷声线截然不同，常年遭受同学嘲讽，整整3年不敢当众开口唱歌，内心极度自卑。15岁以网名卡布勒在网络平台翻唱歌曲，积累第一批听众，露脸直播后，外形、声线迎来大量恶意谩骂，只能关闭摄像头，只做躲在麦克风背后的匿名翻唱博主。2次拒绝中国好声音节目组邀约，害怕直面大众恶意审视，第3次经节目组反复诚意邀请，才鼓起勇气站上舞台。选秀淘汰之后，事业跌入谷底，独自远赴乌克兰利沃夫国立音乐学院深造美声，异国他乡半工半读，一边打工维持生计，一边日复一日高强度练声，无人关注的蛰伏岁月，把声乐功底打磨到登峰造极，才有后来一首首封神金曲。没有优越出身，没有出众外形，没有资本保驾护航，所有成绩全部靠日复一日的自律、实打实唱功，一首首优质作品堆积而来。周深用亲身经历证明，人生起跑线落后根本不算什么，真正的底气从来不是他人施舍的资源、外界夸赞的外貌，而是握在自己手里，任何人都抢夺不走的核心硬实力，独一份无可替代的天籁嗓音。圈内很多艺人靠流量红利短暂爆红，热度周期短短1-2年就销声匿迹，但周深热度稳步上涨10年，受众覆盖学生、中年人、老一辈全年龄段，央视多次主动合作，短短72小时内4次官媒点名推广他的作品，影视、文旅、教育、航天4大官方领域全部认可。这份跨圈层、跨年龄、官方盖章的口碑，是流量艺人永远无法复制的。大家总称呼周深是华语乐坛定海神针，这根针不只是稳定乐坛作品质量，更是狠狠刺痛了依靠颜值、资本投机取巧的从业者，
给所有埋头打磨专业、没有优越条件的底层追梦人树立了一个看得见、摸得着的逆袭范本。这次2026端午，一条简单的粽子微博能引爆全网大规模讨论，本质是大家喜欢周深身上这份难得的烟火气。32岁的他，舞台上是掌控全场、唱功封神的顶级歌手，私下里就是直白可爱、有明确饮食忌口、说话温柔周到的普通人，爱吃白粽蘸白糖，直白吐槽，不爱肉粽，不刻意打造完美无缺的完美偶像人设，坦然展露自己的小偏好、小挑剔，真实不做作，完全没有距离感。同时，这份接地气的烟火气背后，是10年如一日深耕音乐的超强专业实力，温柔高情商处事态度，独立清醒的事业选择。在内娱浮躁、流量至上的大环境里，很难再找到第二个像周深一样的艺人，既能因为一碗粽子和网友轻松玩梗互动，也能站在国家级舞台，用歌声传递国风、正能量，不签约大厂保全自我，却依旧拿下行业顶尖资源，外形不占优势，却凭唱功打破行业长久偏见。最后留个互动话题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畅聊。你是坚定不移的甜粽党，还是无肉粽不欢的咸粽爱好者？入坑周深这么久，哪一首歌是你心中永远的 Top 1？是出圈封神的大鱼，还是舞台炸裂的达拉崩吧？